哈喽，家人们，全国旅行的步伐到了这个暑假有点止步不前了。哎呀妈呀，现在太热了，凉快的地方像什么新疆、云南、西藏、青海都离得好远呀，一想又要开30多个小时的车，还没开呢，我都觉得好累呀。虽然是全国旅行啊，但是我们发现我们连本地的景点都还没逛完啊，所以今天我们要去的地方就是青州，先跟着我们去玩啊，后续再给你们出攻略。走。的。到了，走吧，下车吧。哎呀，这看你这样造的，这才出去多大会儿啊，这车上就造成这个样了。哎呀，有点垃圾咋了？待会打扫了不就行了吗？之前咱出去旅游不都这样？主要是这些碎渣子可难清理了，都整这缝隙里边了。不难清理，我新买了这个米家车载吸尘器，一按一吸21000帕的强劲吸力，这不轻轻松松就搞干净了。车用非常便携，而且配件齐全，边边角角打扫起来简单又干净，而且它还有这个吹尘功能，像这种车外要是车外玻璃有落叶，一吹就干净了，还能露营吹火，吹咱的充气床垫，是不是嘎嘎实用？那太实用了，这简直是车载必备神器呀！还是你会选呀？行了，这也干净了，咱去玩吧。今天还是挑了个好天气，明天还是这样闷热，我的天哪！这地方挺大，还是租个车吧，出来玩不能遭罪呀。还要坐这个黄色的，781个小时，开着车带你去啊，开着车就不累了，行吧？挺有点潮了这。好慢呀，这车。美丽上这个大扶手去了。好看吗？好看，这地方好看，这个地方挺出片，这个地方还有漂流呢。晨晨是一个胆小鬼呀，好多东西玩不了。这个地方好漂亮，和个仙境一样。走进去，我们去趟水去走。哇，好凉快这里边。这还有恐龙化石呢，这是真的吧？走，继续逛。这个敢坐吧，儿子？敢。行，玩这个给你买冰淇淋啊。要不是奔着这个冰淇淋，他就说不敢了，知道吗？你说这么小的孩子有恐高的吗？有吧？我怎么感觉不出来呢？我有点恐高啊，我有点害怕呀，看着。这个就是不能低头看，你就直着个头往前走，就一点事儿没有。你敢看下边？行了，就到这儿吧。哎呦我去，怎么一晃一晃的？它这个桥就是晃，往回走吧，害怕。走啊，还没进来呢。不想过去了，害怕，就到这儿吧。这小家伙带着也不敢去了。你也害怕了？哎呀，拽着赶紧跑，是不是？我去上面玩玩去。行，你去吧。两个胆小鬼。咱去坐那个漂流行吗，儿子？坐一个呗，这里边就那个漂流好玩。那给你买雪糕，你坐吗？不坐。怎么样你才能坐？哎呀，我真服了。明年给他送上学去，我俩必须得把这2年没玩的东西都玩个遍，就把他自己扔学校里边，给他报个套班，放了学也不去接他。再坚持半年就能放飞我俩了。吃吧。好吃吗？那咱去做个漂流吧。哦，看像个水帘洞一样，这里。上边更漂亮，上边灯可多了。小家伙还不害怕了？以前小的时候来这种乌漆麻黑的地方都害怕。跳。这画的画。逛完了，2、3个小时就逛完了。来吧，总结一下这个景点。我这个人吧，有一个优点，爱说实话，但是吧，也有一个缺点，说话难听，所以我就不说了。你来说吧。就是爬山呀，这地方太累了，不太适合带着小孩子来玩。我还是说一点吧，门票有点贵，租车也很贵，太贵了，性价比不高，玩的也不是特别多，中规中矩。还是太保守了，这个句话说的，老铁。能吧，就这吧。